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视频频道。在前段时间呢，由于一些特殊政策的影响下，我们使用的机场或者说是 VPN，在使用过程中肯定会遇到一些断连或者是不稳定的情况。那今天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个免费使用、注册就送365天的免费 VPN。如果说大家对于我的频道关注时间比较长的话，那对于这个 VPN 一定是比较熟悉的。安逸加速器呢，自打从开设频道以来到现在，一直都是作为一个免费使用的免费 VPN。这里呢也是支持安卓手机和 Windows 电脑两个客户端的。今天测试呢，我们也会测试一下这个电脑客户端和手机客户端，就是安卓版本。在此之前呢，提前声明一下，本视频只做参考，不构成任何的建议。大家呢在使用过程中遇到任何问题，均与本视频无关，并且呢，大家在科学上网时一定要遵守相关的法律法规。我们使用一个免费的 VPN，一般是作为一个备选项的。像我们如果平时使用了一些相关的机场节点啊，如果说无法登录或者说是失联了，我们可以通过这样一个免费 VPN 取得与外界的联系。今天这期视频呢，也给大家介绍一个高性价比 IPL 机场的加宽节点推荐。大家有需要的话，也可以点击视频右上方的一个链接，然后来观看这一期最新的视频。这期视频也会参与一个抽奖，大家有兴趣的话，也可以进行参与一下。好，我们这里呢可以看到官网的话一直是没有多大变化的，然后免费注册的话也是有365天的一个额度啊，钻石会员和黄金会员是不同的价位，这里呢并不建议大家选择这里的相关套餐。安装好了这个安逸的一个电脑客户版本，然后呢，我们首先来使用这个雷电模拟器和它的一个 APK 进行安装。好，稍等一下，安装完成之后呢，我们点击打开，再点击允许。然后呢，我们由于是新设备登录需要注册，所以说点击这里的注册账户。这里呢，我们随便输入一下自己的邮箱，密码的话跟这个设置成一样吧，然后点击立即注册。注册成功了。我们可以看到注册完成之后呢，这里剩下了365天的一个体验会员。在这个界面呢，可以选择智能模式和全局模式。但是美中不足的是，那我们如果说使用一个免费套餐的话，它这里的节点是只能选择一个自动选择的。如果说你想用特定的一些节点，比如说越南、泰国或者是俄罗斯、法国这样的节点是不可能的。那当然呢，免费节点也不能要求太多。我们这里呢选择全局代理，然后点击确定。提示：为保证使用过程中 VPN 不中断，建议您将本 App 设置为后台保护，避免被自动关闭。这里呢，我们只作为一个演示，然后我们选择浏览器，然后使用 IP Lock 看一下，它会自动分配给把我们这个 IP 节点分配到日本。可以看到呢，国内 IP 也是显示为日本的一个节点。然后这里呢，我们选择 YouTube。可以看到我们在选择一个 4K 视频之后呢，它这里是可以正常打开的。可以看一下，它自动选择的是1080p 的画质。然后我们进行短距离的快进，快进10分钟左右，看看它缓存速度大概是不超过1秒钟的。那如果说我们进行 4K 视频这样一个测速，我估计的话速度应该会影响比较多的。因为画质要求和网速是一般成正比的，你的网速不快的话，那你想看高清的画质是一般不能实现的。可以看到在 4K 视频这里呢还是有一定困难的。然后我们切换成1080p， 切换回来之后呢，我们再进行一个快进，一次性快进40分钟左右。可以看到它这个缓存速度的话，大概是1秒钟左右吧。总的来说，安逸加速器作为一个免费的 VPN 这样一个测试速度可以说是非常不错了。毕竟作为一个备选项，所以说大家的话在使用过程中，可以自行体验一下。然后我们这里呢，通过电脑再进行测试一下，点击登录。我们一个账号可以登录手机和电脑两个平台。这里呢，我是把这个 FlashWatch 关闭，然后把这个雷电模拟器也关掉。
好，这里可以看到已经登录成功了，变更地区这里呢也是自动匹配，然后选择智能这里。好，我们来打开一下 4K 视频，然后任意选择一个，看详细统计信息。它这个速度的话，如果说浏览 1080P 视频，它的速度可以达到4万的一个水平。那如果说我们进行快进，可以看到跟模拟器测出来的速度差不多是一样的，大概是3-4万的一个水平。那如果说我们正常使用这个 VPN 的话，去浏览一些视频，那在晚高峰的时候应该也是比较顺手的。所以说，具体怎么使用，作为备用还是首选，那大家依照自己的经济情况来选择。本期视频呢不做任何的建议。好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，我会将相关的下载链接呢放到视频简介处，供大家进行选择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